我想像雪花一样滑行，无声且自由。寻找秋天的第一片雪花是一件很浪漫的事，出发时的呼吸很轻盈，雪花像星空般反射在地面，与城市的声音完全不同。透过云层，我们能感受到它。我们遇见日出和初雪，我们遇见古老的村庄，古老的乐器，最后我们选定了目标。在第一片雪花飘落的时候，我们要攀登它。在滑行的时候，我们能感受到身体每一次呼唤，心跳声是那样的安静自由。可能这就是滑行的意义吧，时刻准备着出发。